火车高速疾驶而过，红色布条马上朝车头方向飘。再换上小纸条试一试，同样是火车一过，立刻被吸了过去。甚至连重量较重的布娃娃也一样往火车方向偏移。看看这月台上一条长长的黄色警戒线，但偏偏还是不少乘客直接走在靠近铁轨内侧。但这警戒线可不是画着好玩的，因为一不小心靠太近，就可能被火车吸了过去。我们发现啊，它这东西往下压，是因为这边的空气随着这边流速变快，跟压力变小。用力吹，纸张立刻靠了过来，这样速度造成的压差现象又称作白努力定律。原来火车进站时，空气会被列车用较快的速度带走，产生低压。但民众身后的空气压力不变，相较为高压，高压气流流向低压，就会造成一股无形的吸力。我感觉好像有一股吸力往火车里面拉了。多多少少都会啦，那很快嘛。火车高速行驶带来的空气压差，过去就已经发生了多起意外事故。一个月前，泰国一名妇人月台边牵着单车，接着火车进站，她竟然摔落轨道。还有在英国地铁月台的娃娃车，也被这股吸力影响，直接掉落铁轨上。这也是为什么月台要加上黄色警戒线，不让人靠近。因为若没有保持距离，乘客随时可能被卷入车底。尤其再看看女子差点被火车碾毙，惊险一瞬间，着实让人看了心惊胆跳。记者刘志展、吴彩勋、廖玉志，桃园花莲报道。